还有那个咳嗽啊，天上有黑的那个，天上有黑色的，那是乌鸦呀。天上有黑色的乌鸦，咯。乌鸦呀，乌鸦在叫啊，乌鸦在叫啊，乌鸦叫的时候啊，就会同人的喉咙发生共振了，发生共振了就会咳嗽啊。乌鸦在叫啊，就发生共振了。乌鸦在叫啊，乌鸦在叫啊，喉咙就发生共振了，就会发生咳嗽啊。冬天呐，乌鸦在屋顶上在叫了，叫的时候发生共振了，人就咳嗽了。它干嘛在叫啊？好冷啊！他说冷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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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怎么办呢？冷啊，冷啊！乌鸦说：“我好想进你们屋子啊，我好想进你们屋子也暖和一下，但我不敢呐。进到你们屋子里就被你们吃了，进到你们屋子里就被你们吃了，所以没办法，他就只能在那个喊呐，冷啊，冷的时候他乌鸦一叫啊，就从人的喉咙发生共振了，就发生咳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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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乌鸦有时候已经叫到人家的屋檐底下了，人家叫到屋檐底下了，叫到屋檐底下了，他好想进到人家屋里呀，他好想进入人家屋里呀。他好想进到屋里呀，他好想进到人家屋里呀，他好想进到人家屋里呀，他好想进到人家屋里呀，好想进到人家屋里呀，但也不敢呐，那也不敢呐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怎么办呢？那你只有满足他的愿望了，把门打开，把门打开，对，把门打开。把门打开，先撒点吃的给他，先撒点吃的给他，先撒点吃的给他，然后呢，慢慢降低他的戒备心，降低他戒备心，然后就门打开，让乌鸦进来，然后让乌鸦进来，然后让乌鸦进来。然后让乌鸦进来，然后让乌鸦进来以后，他就不感到冷了。那不感到冷的时候，他就不叫了。他不叫了，人就不咳嗽了。原来人的咳嗽是这样来的，人的咳嗽是这样来的，人的咳嗽是这样来的，人的咳嗽是这样来的。